今天我们又来到了米亚公园。米亚公园是卡塔尔10大公园之首，排第1，旅游景点排名第8。当然，城市不断的扩建，今后也许会有更多更好的公园出现。昨天看了一位旅游博主关于卡塔尔的视频，他的底下评论介绍说是卡塔尔只有高楼大厦和建筑，没有树木。卡塔尔的树木一般都在公园里，或者在农场里，路边一般以约枣树为主。所以今天我们又来到了米亚公园。米亚公园的森林区其实和中国的公园的森林区，它的树木也差不多。我们现在先介绍一下为什么米亚公园会是卡塔尔多哈著名的旅游景点。从正门一进来，你就可以看到多哈伊斯兰艺术馆。右手边有集装箱盒子公园，还有旧的集装箱港口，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多哈湾、海边路、江滨大道的景色。米亚公园它的形状其实跟多哈湾是一模一样的，只不过是比它小一些。大家可以从地图上就可以仔细分析观察到，为什么人民喜欢来到米亚公园。因为在米亚公园你可以看到多哈的天际线，可以在这边看日出和日落，海上有皮划艇以及各种海上娱乐项目都有。米亚公园有分森林区、儿童区、儿童游乐场、自行车道和跑道，拥有郁郁葱葱的草地。米亚公园是一个社交场所，它也包括电影放映、体育赛事、艺术工作坊、各种参观展览和艺术家相关的活动都会在米亚公园举办。米亚公园是个免费的景点，免费的停车场，还可以搭乘免费乘高尔夫球车，让司机奉送你到以可畏的尽头。你们看这个树好奇怪，全身都是长着刺的，很多刺的树。全身长满刺，这种树。儿童游乐园分为2个，一个绿色标志的，看看小朋友在里面玩得多开心；
一个是红色区域，也有大人小孩在一起玩耍。有许多小狗、小猫扑克牌的造型，还有旋转木马区，一般是在晚上开放。靠海的一侧，树的中间就是观水台，目前已暂停使用。有2座小山丘，上面铺满了草坪，方便了游客们看日出和日落。底下就是咖啡屋，品尝着咖啡就可以看到多哈的天际线。有情侣椅、小孩椅，还有组合桌椅，可以品尝着咖啡，欣赏着卡塔尔的风景，再吹着凉爽的风，在这里。怕热的朋友也可以躲进这个装有空调的盒子餐厅。
夜幕降临时，大批的游客和当地的居民都躲在草丛里，有妇女在做祈祷，有小孩在玩耍。